第二呢就想说我一定可以找到才子的 yes 对，而且可以找到才子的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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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甚至跳上来都可以的啊，要跳不用了，我要三十下 OK 你会发现其实很有效的嘛。OK， 要就说有效的，真的有效的，因为前是分不清楚什么是真，什么是假，什么是大，什么是小，对，是看他已经很有那个效果，对，有才华，又有财富 ，Yes Yes Yes， 哎，你又忘了你刚刚说的要对你体贴温柔，对对，有才华有财富又对我体贴的 ，Yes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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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然后对，好，第三步呢？这样子哈，意思说，这个会不会超出我年龄做啊？不会，因为老师都还在做。这个是指说，哎，其实有才华，又有财富，然后又体贴，是怎么样？是喜欢我的呢？他是欣赏我什么呢？好奇是哪个呢？就是随时让自己做好准备，他到底是怎么样的人？怎么样的人？在饭多吗？很好玩的，在饭台找到吗？在这次宴会可能有机会了。你看，整个心态就广了。会在什么时候出现啊？什么阶段？哎，我很好奇，在等着哟。很好奇的饭的感觉。OK OK， 不是吃饭的饭。啊，是这个好玩天线这样子吗？发出那个天线哈，发出那个磁去感应一下那个人到底在哪里。OK， 好，最后一步呢？最后一步，既然决定好就 Go。 哎，不是，以后我真的成功的时候，我就跟那才子说，不好意思，我上厕所，因为卡下去。好 ，OK， 好，四步，那我们就来重复那个四步，然后我们就结束今天的这一集。OK， 好，这么快，好快，时间实在是太短了。OK， 好好好，第一个嘛，一二三，然后呢 ？Yes， 噔噔噔噔噔，哦，这是感应，对，一二三。简单的四个步骤不仅可以让你在感情路上更乐观更轻松找到理想对象，何乐不为呢？谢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一集非常有趣的感性男女。当男人跟他的朋友在一起的时候，如果你说喂你现在在哪里啊，在做什么嘛，你怎么这么久都不回来啊，跟你的朋友喝茶，哎呀你怎么陪他们都不陪我呢，一个晚上十通电话过去，男人就只觉得烦了，哎呀，就只会关机，不要再管我啦。男人在失去自由的时候呢，那就是他放弃爱情的最大理由。那能不能够说让男人拥有了爱情，同时又保有了自由？那你就学会能够给男人完全自由的女人。